大家好，咱们这一节课呢，教大家缩放工具的使用。快捷键呢是 SC 啊，咱们快捷键呢大家一定要记下来啊。好，我们打开我们的 CD， 然后呢，先给大家看一下缩放工具对应到我们的工具栏在哪个位置啊？右手边啊，应该来说数下呢是第8个工具啊，第8个工具啊，就是一个小正方形，外面呢还有一个大的正方形，这个意思呢就是把小的正方形呢可以放大缩放，对吧？它是一个小图标来的。关于缩放啊，就说白了就是将一个物体呢放大或者缩小啊，或者说缩放后保持对象的这个比例是不变的。比例啥意思呢？就是长宽比例。缩放说白了它所提供的叫什么呢？叫等比例缩放这个对象的一个什么呢？等比例缩放。那比如说我们给大家演示一下输入快键 SC 空格，然后呢选择我们的对象，选好出来之后按一下空格确认操作。现在呢我们就可以呢在缩放的过程中先指定呢缩放的起点，我们又叫什么呢？基点。比如说我们指定在咱们这个左下角，对吧？那这个时候呢你看这个对象去哪里呢？好像不见了呀实际上呢它还在，是吧？那我们呢想要放多大，你看鼠标这样一拉呢，它好像是不是自己就出来了？你看放大缩小放大缩小，但是呢这样子去放大和缩小是漫无目的的呢在放大和缩小，也就是说我并不知道呢现在我放了多大了，是不是？但是呢在我们这个动态输入这里它会显示这个比例。现在我们已经在原有的这个凳子基础上呢放大了 1.5675 倍也就是说接近 1.5 倍了，对不对？再往外再放大，你看现在呢放大了 2.3 倍了。就说白了，我们想要放大缩小的时候是可以在这个位置直接输入比例的，对不对？比如说我要放大2倍，那就输入一个2，那么呢咱们这个椅子呢就放大了2倍，是不是？假如说我要缩小，大家看SC 空格选中对象指定基点。那我如果说要缩小呢，缩小是怎么整呢？缩小的话就是你比如说现在在原有的比例，原来的椅子是这么大的，现在呢它这个比例呢缩小了，变小了，变成多大了呢？变成 0.7 的比例了，是不是？那再往小走，现在变成 0.4 的比例了，就说现在这个大小跟原来的大小呢，对吧？它的比例就是 0.4 的比例整体缩小到 0.4 的这个倍数了，是不是？那也就是说缩小就是比1倍数呢比1更小，只要比1当然我们输入这个倍数的时候只要比1小的话呢就是缩小，比1大呢比例比1大呢就是放大所以说这个缩放呢可以缩小可以放大倍数呢比1大的数字呢就是放大，比1小的数字呢就缩小。如果说我想缩小一半的话呢，那这个比例是多少呢？比例就是 0.5， 对吧？那这样说呢可能来说大家去计算比例比较麻烦。那假如说咱们测量一下咱们这个凳子的尺寸咱们这个凳子的尺寸呢只有140毫米，那肯定来说我们这么小的凳子估计给个娃娃坐呢都还坐不下了，是不是？我们刚出生的婴儿呢都坐不下，这个凳子太小了。那我想把它放成一个正常尺寸的大小，比如说我这个凳子的这个宽度我要定到600的这个尺寸，我怎么样知道这个凳子要扩大多少倍呢？是吧？那这个时候咱们呢并不需要去计算这个倍数，而是呢直接可以通过 CAD 缩放出来，等比例缩放出来。大家看我们怎么样让它能变成600的这个尺寸？通过 SC 空格选中我们的椅子这个对象，再次空格，
指定呢，我们现在指定我们这个椅子的左边直线的中心点上，对吧？这个时候我们这样去输入倍数呢，比较麻烦，因为呢我们懒得去计算，所以这个时候呢，我们再次输入一个 r， 对吧？不输入咱们这个比例直接输入一个 r， 对吧？我们通过这个什么呢？参照的形式去指定它的长度输入 r 出来之后我们先指定一个什么呢？基点然后呢，我们指定第二个基点，对吧？我们以咱们这个基点和这个基点呢作为参照点，然后呢直接输入新的长度。新的长度呢，我们把这个新的长度设定多少呢？设定600，空格。那么现在咱们这个点到这个点的这个间距，你看我们测量一下 DI 测量一下你看到没有？尺寸就是600的，对吧？尺寸就是600的，也就是说我们缩放出来这个距离刚刚好就是600的这个距离，也就是说它等比例呢把它放大了放大到这一条直线距离呢是600的这样一个尺度了这个呢叫参照缩放。所以说咱们缩放的这个方式，这里是不是给它讲了2个品种？第一个呢就是按比例缩放，我们直接输入比例。第二个的话呢，就直接通过参照的形式进行缩放直接呢输入长度，对吧？那就是说要输入参照 r， 再指定我们这个2个点，对吧？指定我们椅子的2个端点，输入新的这个长度就行了。所以说缩放工具非常的好用，但是呢大家必须要把这样一些使用的方法给记下来，你只有知道它的方法了，后期呢在我们出图的过程中灵活去运用它，对吧？才能给我们带来更多的一些便利性。所以说这一堂课我们学完的同学作业安排呢，就是大家要画一个基础图形，然后呢去运用我们所讲的缩放命令，对于这个基础图形呢去做相应的缩放操作把这个命令呢使用方法熟悉下来。好，咱们这一堂课呢就讲了这个知识点。